有些个人就是茅坑里的石头，又臭又硬。2年多前，我在换我这辆电车的时候，就有些人把这个电车批的是体无完肤，甚至什么恶毒的话都说了。你开了电车，你2、3年你得死。还有的人说，哎，你开了电车，你2、3年，你10万、20万公里，你得换电池。我特别想知道，现在当初诅咒我们开电车的人跑不了啊，10万、20万公里就得换电池啊，就得被辐射死的这些人现在干嘛呢？私家车你 V8 的是 V10 的，人家1年跑不了多少公里。你现在跑网约车，你非常现实的问题就你每个月你都得跑小1万公里，差距不是一星半点啊。那么现在主要的我估计纯油的并不占主流，主流的就是什么呀？就是以丰田、雷凌、卡罗拉为主的油混。这帮人现在都扛不住了。为什么扛不住？有2大原因。第一个原因就是现在的特惠单是主流，你接也接，不接也得接没得选。你只要不开特惠，根本就没有订单。特惠订单多少？1块出点头。你油多少钱？再省100公里也得5个油吧？你4、5个油，按照现在的油价来讲，也得30多块钱，1公里也得3毛多钱。再加上你这车还得维修保养换机油呢。另外一点就是高温炎热，今年夏天有可能持续都得在38到40度左右，这种天气会很多。那发动机本身就是高温，还得给你降温。这个时候我看还有没有人骂电车？你们知道电车关于省空调这块有多香吗？我早上起来，我开空调，我开10个小时，我不带关的，超不过10度电去。你就说1度电2块钱，10度电才20块钱。我一天我不再关空调了，而且倍儿凉。而且电它驱动空调的压缩机，它是直接的直给，不像你发动机还得带个皮带，还得去驱动那个电动机去。所以说我就说有些人真的是茅坑里的石头，又臭又硬。终于有人跟我这认栽了，说哎呀，他在今年居然还换了一个油混，是卡罗拉是雷凌现在跟我说了，这油混也省不了几个油。是正常您7个油，油混您5个油可以了吧？就因为多了一块电瓶也省俩油。所以我说现在在这个炎热的今年这种超长高温的夏季里头，电车终于可以扬眉吐气了。谁要再说这电车一开空调就电就没了，那你纯粹是无知到家了。像我这个车70度电，我跑一天消耗我的这个电能10度左右，剩下60度，我不能跑300公里吗？一涨一降，最后带来的结果是什么吗？就是淘汰。一种是社会淘汰，一种是自己就把自己淘汰了。你在今年这时候你还买个油车，这不就自己淘汰自己，不想干网约车了吗？大家同意我这个观点不？虽然有点偏激了好，今儿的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。如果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关注我，每天带给你们不一样的内容。拜拜。